大家看，我找到钓鱼圣地了。大家看我身后这条溪流，水底下的鱼简直是白花花的，一群一群的，应该有鲟鱼、虎花、大花菇、石斑、大鲤鱼，好像都有哎。大家仔细看一下，到底是些什么鱼？好嘞，朋友们，这期游钓我们就来揭开这个溪流的神秘面纱，出发！湖水是你的眼神，梦想满天星辰。心情是一个传说，亘古不变的等候。成长是一扇树叶的门，童年有一群亲爱的人。春天是一段路程，沧海桑田的拥有。那些我爱的人，那些历史的风，那些永远的誓言，一遍一遍。朋友们，终于凭感觉找到了这个乱七八糟的钓位了。大家觉得这个大石头上面的钓位怎么样？开始吧。朋友们啊，我们终于把钓位给搭好了哦。这个钓位的水深将近3.5米，所以呢，今天我们用一根官微的盾一超轻小中和作为手工，现煮的搭配 1.2、0.6， 搭配一只闽吉江湖的 BR35的4号漂2.2克。先打点老糖玉米下去先。这个季节呢，我比较偏向味型香的饵料，我们单开地狱猫的香。好嘞，朋友们，我们这期溪流游钓之旅会不会有意外的收获呢？会不会有特殊的鱼种出现呢？我们开始钓。哇，水流有点大，我放下去就有口，放下去就有口。我们现在是调一目，钓高目啊。哇，来了！开缸鱼来了，朋友们，开缸鱼来了，是一条花菇，漂亮！这开缸鱼来的这么快啊，这不得了哎！下腹了，又来了，连缸啊！这力气好大哦！我有老演员来了，温州东兴帮啊！第一缸钓个花菇，第二缸就是老演员啊！哎呦，这个鱼情还了得！这条挺大的，溪流里面的鱼力气就是大。上来啦！朋友们，你看，这么大的温州东兴帮啊，第二缸就来了，漂亮，纯野生的，这个鱼情还得了？我们继续。现在的鱼情快，我们的速度也要加快，饵料加新，直接上拉饵。又来了！哇，大石斑来了！放下去，3缸3条鱼，大石斑，这石斑大不大？又来了，连缸啊！花菇，哇，这鱼情不得了啊，4缸4条啊！哈哈哈哈哈！
又来了，又是大花菇，这鱼情还了得！来了，力气还挺大。哦呀，鱼种好丰富哦，第5个鱼种了哦，已经是细鳞，又来了。刚刚都有口啊，这么大，又来了。这样钓的话，一天钓下来不知道要钓多少鱼。朋友们啊，现在呢已经是下午的5点多了，我们钓了1个多小时，哎呦，太疯狂了！我们看看晚上会不会延续白天的这种情况啊？能不能钓到更稀奇的鱼？大家拭目以待。我们开启夜钓。5点窝。这个溪流的鱼种好丰富哦，你看大眼睛也来了，个头还可以。来了，双飞，一条石斑，一条细鳞。大石斑也来了，黄昏这一阵不得了啊！大石斑又来了，大货来了，好像金鱼哎！掉下去了，又来了，这个鱼好厉害哦，好活跃哦！晚上这种地方一定要小心啊，亚洲一哥特别的多，那可不是开玩笑的。来了，晚上出来都是大个的。天暗下来的第1条鱼点，又来了，这条力气挺大。又来了，口吃的漂亮。哇，这条花菇大。晚上的花菇都这么大，你看，哇！
大鱼来了！哇，好了，应该是鲟鱼，我切线了，0.6的切线了。来了！哎呦，好破哎！正宗的牛尾巴哎，漂亮！朋友们啊，现在呢已经是晚上的12点钟了，刚才那个挂底挂的现在都没口了，所以呢今天晚上呢我们只能是到此为止了，先过去休息了。今天我们的收获还是可以的哦，我们刚刚打了一个窝，看看明天会不会延续今天的鱼情，会不会有意外的收获呢？朋友们，我们明天见。朋友们，早上我们起来了，今天大雾天气啊，说明今天到时候会出大太阳，开启新的一天。大家看，早上难以置信的开缸鱼，这个是什么东西啊？哈哈哈哈！哎呦，太奇怪了！来了。早上第2个口啊，朋友们啊，大花菇啊！今天我们追加了一根粗线缸，然后跟细线缸搭配的用。本来双飞的，被跑了一条。换成小钩细线的，马上就中10帮了。这个鱼真讨厌啊！这个过来了10帮就钓不到了。大10帮。要吃啊！王飞。上面没是有音乐的时候跟王子朋友们啊，现在太阳出来之后呢，太热了，就1个口都没有了。这些鱼应该都是躲到那些石缝啊、那角落里面去了。刚刚趁这个时候，我们也休息一下，等一下太阳小一点，我们再下去钓。太热了，哈哈。
哎呀，我们下去钓鱼吧。好像太阳已经下山了一点了，哎，睡也睡不着。我们看看下午会不会有好钓一点啊？这里好凉快啊！走了走了。下午现在我们过去啊，我们就用粗线啊搞大鱼，小鱼我们就不搞了。下午还有没有机会搞到大草鱼、大鲫鱼？来了！终于来了！有这么大的花菇，哇，超级大花菇啊！终于收到了！朋友们，终于收到了，现在快到5点半了，来了一个顿口，超级大花菇啊！这条大不大？跟我这个超网一样大了，差不多。朋友们啊，下午我们只抓了1个口啊，这里的水流非常非常的大，只钓了1条大花菇。到现在的话，漂都立不住了。这期游钓呢，我们只能到这里先结束了啊。这是一个神奇的大石头啊，鱼情昨天还不错。最后呢，我们来看一下渔获。渔获还可以啊，有大花菇、大眼睛、鲫鱼、细鳞、石斑、温州东星斑。这个溪流啊，鱼种非常非常的丰富，就是水流太大了。不想走啊！朋友们，最后呢，我们把垃圾收拾了一下，带着自己的垂钓垃圾，路上注意安全，开车慢一点。朋友们，我们下期再见。